面目带一脚没不客张飞面话，行渔民的到专门客张飞面话，海盗熬肚走火，海盗，熬肚走火，我到熬肚走美丽步，我到。熬煮走美丽步，美丽步，海盗熬煮走火，我到熬煮走美丽路，海盗，海盗熬走火节，熬走火节，我到熬煮走妹不念喽，我到熬煮走no，海盗熬煮走火，我到熬煮走美丽步，海盗熬走火节，我到熬煮走路，海盗熬煮走火，我到熬煮走美丽步，海盗熬煮走火节，我到熬煮走路。这个火就是做老大，那个做老大他就要做你的仆人不？海盗熬煮走火节，那个要做最大，火节是表示最高级就是biggest， 火节 biggest， 做老大最大，他就要做你的奴隶 slave， 走路。海盗熬煮走火，我到熬煮走美丽步，海盗熬煮走火节，我到熬煮走路，要煮酒像一只风筝，飘落遥远的泰国地，兄弟天涯两分离，何时才能再相聚？啦啦啦啦啦啦，遥祝兄弟在何方？家乡亲人在盼望。